大家好，欢迎回来，我是艺人。想用 AI 查询网络最新的资料，可是查询的 API 费用贵到买不下手吗？今天要介绍的 LinkUp 简直就是个人使用者的福音。每个月送你免费的额度，这对于个人使用者简直就是免费的。我会教你如何申请 API 的 key， 并且帮你设定到你的 AI 中。想要让你的 AI 变强大，不用花大钱，你只需要跟着我的设定来做就好了。那我们开始吧。LinkUp 核心的作用是让你的 AI 拥有强大的网络搜寻和分析的能力，特别是当你要取得非技术文件的时候。解决 AI 更新的日期 ，AI 的资料有最后抓取的日期。LinkUp 能够让 AI 及时去取得网页的最新的内容，例如最新的新闻和体育赛事。生成网页搜寻，它不只是搜寻，还帮 AI 把网页的文字资料取得回来，这样 AI 就能够读取特定网址长篇文章进行分析或摘要。多笔资料的整合，根据 LinkUp 的介绍，它会从不同网络来源搜寻资讯，并过滤掉广告和垃圾的内容，只把精华提供给 AI， 这让 AI 的回答更具公信力。与一般 AI 模型不同，LinkUp 不会从自己的资料库搬找旧的资料。当你送出一个查询，LinkUp 的 MCP 会启动一个机器人去取得网络的最新资料。LinkUp 提供两种模式，它们在挖掘深度与时间感上略有不同。标准模式约1到2秒回传结果，及时性非常快，适合抓取今日股价或者是最新新闻的标题。第二个生成模式需要1到30秒才会回传结果，因为它会在多份资料当中去处理资料。生成模式的及时性是它会帮你把多个小时或几天的网络的复杂资料汇整成一个有规律的资料回传给你。LinkUp 每个月提供5欧元的免费额度，标准模式一次约0.005欧元，约1000次的搜寻。生成模式约一次0.05欧元，约100次的搜寻。LinkUp 提供免费的额度，对个人使用是非常充足的。不过还是要注意一点，LinkUp 每分钟连线的次数是有限制的。如果狂刷搜寻的话，API 的 key 有可能会被暂停使用。申请 API Key 的流程是什么呢？我们第一个要连到官网，第二个就是登录或者是注册，第三个就是取得到 API Key。等一下我们会实际的来演练给大家看。我们要来申请 API， 所以我们要连到 LinkUp 的官网。我们在网址列上面打 www.linkup.so， 然后按 Enter 就可以连到 LinkUp 的官网了。我们现在点击右上角的 Get Start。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提供了 Google、GitHub， 还有微软，还有自己可以建立账号的登录的方式。我们现在就使用 Google 的方式来登录。我们这边可以看到 LinkUp 要我们提供一些资料，我们可以照着自己的资料来进行对答。第一个是你的组织的名称是什么，我们这边就随便打。第二个是他问你从哪里得知 LinkUp， 然后我就选从 Google。第三个是你要用在什么场景下，我也是随便选，然后我们就按送出。
我们现在已经登录了后台的界面了。进入之后，这里面最主要的是上面是我们的消费的额度剩下多少。第二个是我们最主要的 API 的 key。我们先点选左边选单的 API keys 这个选项。点进去之后，我们可以看到系统已经帮我们预设建立好了一组的 API 的 key， 我们也可以点选这个 Create API 的 key 来进行新增。既然系统已经帮我们建立好一组预设的 API key 了，所以我们只要来点击这第3个的按钮，直接按进行复制就好了。我们这边可以看系统跟我们讲，我们已经复制了这一组的API 的 key 了，这样子我们就取得我们所需要的 API 的 key 了。如果你觉得我的分享有帮助到你的话，请帮我点个赞。如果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请帮我订阅，并开启旁边的小铃铛。如果有新的内容，就会在第一时间通知大家哦。我会持续带领大家探索更多的 AI 的内容哦。好了，我们要接续下去了，我们要来为 AI 装上 Link Up 的 API Key 了。这边有列出 Make 的 AI 的设定档案的路径，我把常用的都列出来，大家挑选自己喜欢的去用。我们这边会以 Anti-Gravity 来做范例。我也帮大家准备了 Windows AI 的设定的路径，不过我平常不是使用 Windows 系统的环境，所以实际的路径可能会因为版本的不同有所偏差。大家操作的时候可以参考这些路径，如果有对不上的地方，也可以上网去查询官方的最新的说明。这边是 Link 官网所提供的设定的资料，只要你把刚刚在 Link 官网所取得的 API 的 key 贴到这边 Your Link API 的 key 的位置就好了。在官网没有提供 Codex 的设定的资料，所以跟一般的不同。同样的，你只要把你的 API 的 key 贴到 Your Link Up API Key 这个位置就好了。再把 Link Up 设定到 Anti-Gravity 进去时，我们先请 Anti-Gravity 整理一份今天台湾的重点新闻的汇整。我们请他汇整今天的资料，然后并且产出 HTML 的格式。他跟我们讲，他已经汇整了今天的重点新闻的 HTML 的汇报。现在我们已经打开了 Anti-Gravity 的 ncp_config.json 的档案了。我们已经将 Link Up 所提供的设定资料填入这个档案里面了。我们只要把我们从 Link Up 得到的 API Key 填到 Your Link API Key 这个位置就好了。储存完之后，我们就完成了 Anti-Gravity 的设定了。我们会使用同样的提示词，不过不同的是使用 Link Up 去取得台湾今天的重点新闻等等，就来比较有什么不同。我们已经请他透过 Link Up 去取得资料。Anti-Gravity 已经完成了查询的资料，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有什么不同吧。我们现在就来比较两个有什么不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没有透过 Link Up 去取得的台湾的头条新闻，感觉起来好像是比较偏向下午的时段的新闻。那我们现在也来看一下 Link Up 所取得到的资料。
感觉新闻大致上都不太相同，感觉好像比较及时，好像是晚上的新闻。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知道，有透过和没有透过 Link Up 所得到的资料是不同的。Link Up 的资料是比较及时的。到这边，我们已经完成了所有的设定了。你的 AI 已经可以透过 Link Up 去取得到及时的资料了。如果你在实作的时候有遇到什么问题，或者是对什么有疑问，你可以在下方的留言区告诉我，我会为你亲自解答。旁边两边是我为你所推荐的影片，请有兴趣的朋友一定要收看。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我们下一次再见哦，拜拜。